这是一座漂亮的水管彩虹滑梯。5辆小车从天而降，它们是什么车呢 There are many cars here. 耶！地下突然分起一堵墙， What's going on？ 我的天哪！圆形突然推了一下小 Let's 车， go. 小车变成了红色。 It's red. Okay. Go. 这是一条泥泞的小河，开不过去，怎么办呢？有了，我想到了办法，先把小车升起来，把轮子拆下来，换上足球轮子，感觉动力十足，踩上油门，小车成功的开过了泥潭，真是太棒了！耶呼！第二个圆形也推了一下小车，嘿吼！小车变成了黄色。 It's yellow. Yes. 我们遇见了泥潭，开不过去，怎么办呢？有了，我想到了办法，先把小车升起来，把轮子拆下来，换上足球轮子，感觉动力十足，踩上油门，小车成功的开过了泥潭，真是太棒了！ What's next? 第三个圆形推了一下小车，小车变成了黄色。 It's green. Good. 我们遇见了泥潭， Oh no. 开不过去，怎么办呢？有了， I can do it. 我想到了办法，先把小车升起来，把轮子拆下来，换上足球轮子，感觉动力十足， Bravo. 踩上油门，小车成功的开过了泥潭，真是太棒了！第四个圆形推了一下小车， Here we go. 小车变成了黄色。 It's blue. I like this color. 我们遇见了泥潭， Ouch! I'm in 开不过 trouble. 去，怎么办呢？有了，我想到了办法，先把小车升起来，把轮子拆下来，换上足球轮子，感觉动力十足， Awesome. 踩上油门，小车成功的开过了泥潭，真是太棒了！ What's next? Here we go. Let's stop 第 playing. 5个圆形推了一下小车， Yahoo! I'm so 小 funny. 车变成了紫色。 It's purple. Great. 我们遇见了泥潭，开不过去，怎么办呢？有了，我想到了办法，先把小车升起来，把轮子拆下来，换上足球轮子，感觉动力十足，踩上油门，冲啊！小车成功的开过了泥潭，真是太棒了！ It's very colorful. Bye bye. Black color. Pink color. Green color.
Blue color. White color. Yellow color. Orange color. Red color. Black color. Purple color. Blue color. Green color. Yellow color. Orange color. Red color. Oh wow, let's play in the ground. Yeah. Hey, what happened? Mr. T-Rex, they have snatched our ball.